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爱如山上雪2》故事解说。一段青涩又遗憾的爱恋，从舒婉18岁那年悄然开启。年少的舒婉满心纯粹，义无反顾地爱上了一个清冷寡言的男人。这个男人是舒婉母亲临终前特意托付，让她此生依靠的人，也是漫长岁月里舒婉唯一认定的精神寄托。可这份爱恋从一开始就满是不对等。男人性情冷硬如磐石，始终将情爱视作最无足轻重的东西，从未放在心上。男人曾直白地对舒婉说出伤人的话语，坦言舒婉尚且没有成为他女人的资格，字字句句都透着疏离与冷漠，让满心热忱的舒婉屡屡受挫。即便屡屡被冷淡对待，舒婉依旧如同飞蛾扑火一般，执着地眷恋着对方，不肯轻易放手。直到无数次的失望累积，舒婉终于心生退场之意，满心无奈地想要死心放手，斩断这段毫无回应的执念。为了弥补自己的亏欠，也为了给舒婉一份安稳的保障，男人拿出房产证和银行卡，郑重地向舒婉表态，自己会对她负责，会竭尽所能满足她的所有物质需求。但他也坦然承认，舒婉当下真正想要的真心与偏爱，是他无法给予的东西。面对男人沉甸甸的物质补偿，舒婉的内心毫无波澜，甚至生出几分自嘲与无奈。舒婉心中清楚，30岁的人或许会为了安稳生活妥协，接纳毫无温度的物质馈赠，但19岁的自己，满心满眼渴求的从来都是纯粹的真心，是金钱无法替代的爱意。这段不对等的关系让年少的舒婉彻底清醒，她不愿再被物质捆绑，勉强维系一段空洞的关系。时光流转，场景切换到热闹的校外场合。舒婉的室友也是乐队主唱，在舞台上完成了一场精彩的表演，引得现场众人连连称赞。身边的朋友纷纷夸赞台上的室友出色，还提醒舒婉，台下有一个陌生男人一直频频注视着她，询问舒婉是否认识对方。舒婉转头望去，神色淡然，明确表示自己并不认识这个男人。表演结束后，现场不少年轻人纷纷上前，想要添加舒婉的联系方式，一时间围拢上来许多人，场面十分热闹。有人主动出面拦下众人，扬言今晚舒婉由自己陪同，替他化解了被众人围堵的窘境。随后有人主动邀约乖巧漂亮的舒婉参与下半场的娱乐活动。本以为性格温顺的舒婉会胆怯拒绝，没想到舒婉坦然应允，丝毫没有拘谨之意。旁人见状十分诧异，感慨从前孟先生对舒婉管束极为严格。从前的舒婉每晚10点半就必须准时回家，从未有过这般肆意玩乐的模样。众人随即商定，前往校外的 KTV 继续聚会，开启下半场的消遣时光。就在众人准备动身之际，那名此前一直注视舒婉的陌生男人再次出现，径直走到舒婉身前。同行的朋友见状立刻警惕起来，厉声质问对方身份，警告对方不要再盯着原望，也就是舒婉，纠缠不休，否则便会直接报警。男人并未理会旁人的警告，只是目光锁定舒婉，沉静的开口提出要送她离开。舒婉委婉拒绝了对方的好意，坦言同行一共有5人，对方的车子根本坐不下，同时表示自己还有别的事情，率先转身离开，避开了眼前的纠葛。待众人散去，舒婉与熟悉的长辈孟先生单独相处，两人开启了一段坦诚又疏离的对话。孟先生率先开口询问舒婉的生活费和学费是否充足，确认她的日常开销是否无忧。随后他提及此前为舒婉安排的住处，告诉舒婉，如果上课期间居住不便，周末可以抽空过去暂住，随时都可以。长久积压的情绪在此刻彻底爆发，舒婉终于鼓起勇气，直面这段失衡的关系。他轻声反问孟先生是以什么样的身份来一次次管束关照自己。舒婉坦言，这1年来孟先生对自己的照顾已经足够多，一切都是自己一厢情愿，死缠烂打，甚至还鲁莽地毁掉了孟先生的订婚宴，所有过错都在自己身上，这份亏欠他会慢慢偿还。孟先生看着态度决绝的舒婉，语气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沉敛，开口询问他当下真正想要的东西是什么。面对询问，舒婉心境已然彻底通透，淡然地说出情出自愿，事过无悔。他坦言，从前自己心心念念想要的真心与偏爱，是孟先生当初不屑于给予的，而如今孟先生能够给到的物质安稳，早已是自己不再渴求的东西。孟先生看着性情蜕变，有了自己棱角的舒婉，感慨他终于有了属于自己的脾气。他再次拿出能够保障舒婉在东城大学顺利求学的生活物资与资源，劝说舒婉不要意气用事，安稳度日最为重要。但舒婉早已放下执念，他告诉孟先生，自己已经联系上了亲舅舅和亲小姨，终于拥有了真正的至亲家人。这也就意味着，舒婉再也不需要靠着母亲的临终嘱托，勉强留住孟先生的关照与庇护。他郑重地和孟先生划清界限，表明往后两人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再无纠葛。孟先生不敢置信地让舒婉再说一遍，语气里带着少见的凝重。舒婉态度坚定，明确表态北城从此以后再也不是自己的家，
彻底斩断了过往的牵绊。孟先生试图挽回这段彻底破裂的关系，告诉舒婉很多事情并非非黑即白，若是他后悔了，随时可以回来找自己。舒婉不卑不亢的回应，既然孟先生看不上年少纯粹的真心，那便祝愿对方往后财运亨通，步步高升。同时他礼貌地提出，希望孟先生能够将自己留在北城的物品尽数寄回，彻底了结过往。画面跳转至蒋家，孟先生的母亲正满心怒火地斥责他。母亲质问孟先生，擅自推掉家中早已定下的婚事，丝毫没有和自己打招呼，完全没有将他这个母亲放在眼里。他直言自己早已查到孟先生退婚的缘由，怀疑他是在外结识了别的女人，才执意毁掉婚约。还表示若是孟先生主动坦白，自己尚且能够包容，若是被自己彻查出来，绝不会轻易姑息。面对母亲的质问与猜忌，孟先生态度坦然，明确告知母亲自己从未在外结交其他女人。他心中坦荡，只是不愿无故耽搁无辜的订婚姑娘一生，不愿让一段无爱的婚约困住彼此，所以才果断退婚，不愿勉强将就。时光悄然翻篇，来到舒婉在东城读大学的日常。清晨时分，室友贴心叫醒熟睡的舒婉，关心她昨夜似乎没有休息好，状态不佳。室友早已贴心买好早餐，收拾妥当课本，叮嘱舒婉尽快起床洗漱，避免错过当天的早课。舒婉满心暖意，真诚地向贴心的室友道谢。平淡的校园日常满是温柔。时隔1年，许久未见的发小突然出现在舒婉的校园，让舒婉格外意外。发小笑着调侃舒婉，上了大学之后就彻底失联，整整1年没有音讯。舒婉连忙向身边的室友兰兰介绍，对方是自己的发小，消解了室友的疑惑。舒婉满心诧异，询问发小明明在千里之外的南城求学，为何会突然来到几千公里之外的东城。发小坦然告知，自己是连续开了几十个小时的车专程赶来，只为弥补去年错过舒婉生日的遗憾，今年一定要陪舒婉好好过生日。随后发小拿出蛋糕为舒婉庆生，看着眼前的蛋糕，催促舒婉赶紧许愿。生日过后，发小拿出精心准备的礼物，舒婉笑着吐槽礼物样式丑陋，嘴上嫌弃，却也没有真的拒绝。发小故作生气，调侃舒婉若是敢扔掉礼物，自己便直接带走。两人打闹嬉戏，氛围轻松温馨。岁月悄然流转，东城的4季轮回交替，春去秋来，寒来暑往，舒婉就在这座城市里安安稳稳地度过了4年大学时光。身边的朋友一直都知晓，周泽每个月都会跨越2000公里的距离，专程赶来东城看望舒婉，并且整整坚持了3年，从未间断。朋友们常常忍不住调侃周泽，笃定他对舒婉心存爱慕，不然不会这般持之以恒，也打趣着让长大成人的舒婉好好考虑周泽。旁人也忍不住询问周泽，为何每月不辞万里赶来，却始终不肯主动和舒婉见面？如今舒婉即将大学毕业，是否打算彻底袒露心意？面对众人的追问，周泽始终态度淡然，不愿正面回应。私下里，周泽也曾和舒婉坦诚谈心，坦言两人从幼儿园便相识，情谊深厚，早已超越普通朋友。若自己真的心生喜欢，绝不会让舒婉迟迟察觉不到。舒婉闻言笑着调侃对方太过木讷，随口带过这份暧昧的氛围。与此同时，孟先生那边有了新的调查进展。手下向孟先生汇报，多年前苏家出事之前，曾收到过一笔来源不明的巨额资金。这笔资金由境外空壳公司转入，顺着线索层层追查，最终发现这笔资金与侯家息息相关。而侯家正是孟先生前未婚妻蒋小姐改嫁后的婆家。除此之外，手下还向孟先生报备了舒婉的最新近况，告知孟先生，舒婉毕业后成功入职电视台，成为了一名新闻记者，并且即将调回北城工作，开启全新的职业生涯。舒婉调回北城后，第一时间和许久未见的好友林婉取得了联系。林婉询问舒婉是否已经抵达北城，舒婉告知自己早已抵达。两人互相调侃，舒婉打趣林婉毕业后成为当红明星，行程忙碌，常年不见人影。林婉满心愧疚，直言自己十分思念舒婉，还特意为她准备了惊喜，却不肯提前透露分毫，只让舒婉静静等待。不久后，舒婉迎来了入职电视台后的首次采访工作。前辈细心叮嘱舒婉，此次采访的对象是2位新晋爆红的明星，让她认真对待工作，用心撰写采访稿件。而且本次采访的署名会落在舒婉名下，同时劝慰新人要多学习，多积累经验，快速成长。舒婉认真谨记前辈的叮嘱，做好了采访的全部准备。就在采访即将开始之际，突发意外状况，舒婉的好友兰兰与侯念发生冲突，两人当场争执打斗，事态失控，兰兰因此被相关人员带走，采访工作也被迫紧急取消。得知消息的舒婉满心慌乱，不敢相信突如其来的变故，十分担心兰兰的处境。听闻兰兰此次事态严重，甚至有可能面临牢狱之灾，内心更是焦灼不已。被采访的2位明星事后询问工作人员，
本次负责采访的记者身份，得知是新来的记者舒婉。其中有人提起，听闻舒婉年纪轻轻，却有着知三当三的负面传闻，言语间满是轻视与诋毁。刺耳的留言让舒婉忍不住出声反驳，对方却态度嚣张，出言不逊。舒婉忍无可忍，出手推搡了对方，场面一度陷入混乱。混乱发生后，霍先生得知舒婉陷入麻烦，第一时间托人打探清楚了全部情况，并且提前为相关场地的工作人员打好招呼，妥善处理了部分隐患。周灿也及时赶来安抚舒婉的情绪，让舒婉先安心和兰兰沟通，平复心情，后续会带着她找学长详细询问事件始末，尽力帮忙解决问题。舒婉顺利见到被带走的兰兰，兰兰满心愧疚又无奈地向舒婉解释，自己原本准备给舒婉一个惊喜，想在舒婉进入采访间时突然现身，给她一场意外的温暖，没想到惊喜落空，反而让舒婉在这种尴尬又棘手的场合见到自己。兰兰如实告知舒婉事件的完整经过，她坦言自己仅仅是轻轻推了侯念一下，却被对方刻意夸大事实，直接污蔑自己将她打进 ICU， 导致自己百口莫辩，深陷困境。兰兰清楚侯念背后的家世背景并不简单，担心刚调回北城，根基未稳的舒婉被此事牵连，卷入复杂的纷争之中，主动劝说舒婉不要插手这件事。兰兰表示，此次冲突是自己一时冲动，所有后果她都甘愿承担。但舒婉并未选择置身事外，她坚定地告诉兰兰，无论是作为相知相伴的挚友，还是作为一名秉持真相的新闻记者，自己都有责任彻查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，还原真相，绝不会让兰兰平白受冤。另一边，相关人员私下谈论此次事件，透露孟先生此次专程赶来北城，全然是为了舒婉。众人知晓，周家的周泽也早已提前为这件事打过招呼，尽力周旋。但此次事件牵扯到侯家千金，背景复杂棘手，最终相关部门也是看在孟先生的面子上，才破例让两人顺利见面沟通。张局也亲自介入此事，准备一步步查清真相，厘清所有纠葛。历经种种纠葛与变故，年少的爱恋，青春的遗憾，成年的波折层层交织，让人不由得心生感慨。人生在世，难免会有诸多遗憾，很多真心相爱的人，最终都没能相守相伴，只能将心底的秘密深深隐藏。无数未说出口的心意，未圆满的结局，都化作了岁月里无声的印记。阳光明媚的日子里，清风翻动树叶，时光缓缓流淌，每个人都在自己的人生轨迹里缓缓前行。舒婉、孟先生、周泽、兰兰等人都在岁月的更迭中，拥有了属于自己的人生故事，怀揣着各自的心事，奔赴各自不同的人生。那些年少的悸动与遗憾，最终都沉淀在了漫长的时光里，